大家好，我是大壮，现在是下午的4点啊，距离上班呢还有一会儿。最近有很多朋友呢问我做这个短视频用到什么装备拍摄的啊，今天给大家说一下啊。第一个呢，先给大家说一下这个吧，这个是我经常在那个脖子上挂的啊，因为经常骑车在路上骑车的话，有的朋友说你骑车怎么拍的视频啊，全是靠它啊，给大家演示一下吧。这是有一个固定的，它固定也特别的好啊，防抖性能呢也特别的好。基本上都是这样啊，然后大壮经常是在脖子上挂的，经常这样的。骑车呢都是这样骑车的，没有说过是吧？一只手拿着手机拍照，然后一只手骑这个摩托车，这是不可能的啊。用的是这个装备，这个装备特别的便宜，也才我买的时候好像是12块钱吧，特别的实用啊这个东西，因为大壮经常在外面嘛，特别实用。然后第二个大家这个就是一个自拍杆啊，自拍杆，这个是带三脚架的那种啊，这个好像贵一点啊，这个好像是我买的时候是80多啊，大家看一下吧。这种的一个东西也特别的好用啊，这个的直播呀什么的都可以用的啊，看它可以做直播对吧？放在桌上，有的时候直播也靠的全是它啊，特别的好用。如果你在路上的时候有一些镜头啊，也全靠的是它拍摄的。很多朋友问大壮是不是有这个团队，或者说有人帮你拍啊？其实不是的啊，都是这些东西帮了大壮很多的忙。还有一个呢，就是前面用的这个大的这个三脚架啊，一会儿给大家看一下。怎么说啊？大壮做这个自媒体短视频呢，有6个月时间了，也收获了10万粉丝，然后主要是吧，靠他们啊。先给大家看一下那个前面这个大的三脚架吧。现在就剩下这个了，看一下，这个是大的三脚架，经常在外面的话是经常用不到的啊，只能说在家里这个固定啊，是吧？直播有的时候会用到啊，因为多一个的话，这个直播是吧，也特别的好使啊。这也不贵，才30多块钱，36块钱买的好像是。大壮的基本的设备就是这些啊，然后一部手机，然后一个小的自拍杆，一个大的支架，然后还有一个脖子上挂的这个支架啊，就这3种，其他的设备暂时没有用到啊，因为后期的话以后可能会增加一些是吧设备，现在的话目前只用了这些，也收获了10万个粉丝呢，也感谢大家长期以来对大壮的一个支持啊，在这里呢感谢大家是吧一路的陪伴啊。行，本期视频呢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吧，咱们下期再见啊，拜拜，也要上班了。